整个景气的复苏市场是比较确立的。台湾经济具备强健韧性，民间研究机构纷纷上调今年台湾经济成长率。台经院预估至少上看3.29%，台众院3.57%，国泰金预估3.6%，中华经济研究院更为乐观，最新预测今年 GDP 是3.81%，较四月预测值上修0.43%。经济情势转由消费和出口双引擎带动，成长模式内外皆温。今年我们会有往上走，包括出口新增的订单，那我们的 PMI 整个的指数，制造业的指数也连续两个月都超过50%，所以看起来是整个是局面往上走的，下半年会比较好，会不会就说让长单更多，那台湾的景气的复苏就更扎实。台湾受惠于 AI 发展应用，股市带动的财富效果也带动民间消费成长，预期台湾景气复苏态势已经确立。此外，中经院预期美国经济数据出现转弱现象，牵动费的政策与新台币汇率。9月甚至11、12月都很可能会有些机会降息，因为这个包括美国经济其实是在转弱，加上呢你降息对这个现任总统是有利的，因为这是一个政治循环。台湾经济有望顺利破浪前行。通膨方面，中经院预估今年 CPI 年增率2.16%，连续3年超过2.0%，但整体通膨水准相较去年相对温和。新台电视高雄的沈维彤，台湾台北报道。